有哪些值得入的型号？大家好，我是云说家电。今天是豪尔冰箱的大盘点，我整理了豪尔冰箱在技术方面的优势，同时也盘点了豪尔冰箱的所有型号，从72款产品中挑选了12款我个人觉得还不错的型号，给大家做个分享。价格的话，从1000元到2万都有。要说到豪尔冰箱真正的发展，其实要从1984年开始，张瑞敏接手了濒临倒闭的青岛电冰箱总厂。接手后，他做了2件大事，奠定了他后续的腾飞发展。一个的话就是用大锤带头砸毁了76款不合格的冰箱，这个在当时引起了很大的轰动，也突出了他对品质的重视。另一个的话就是引进了德国利伯豪尔公司先进设备和技术。那像我们熟知的豪尔兄弟，就是象征了中德两国的合作友谊。从1984年到2023年39年的时间里，那说到豪尔冰箱在技术方面的特色，我从3个方面做了总结。一个的话就是保鲜技术。那在之前的视频我曾说过，冰箱的保鲜技术是决定冰箱价格的主要因素，同时也是冰箱和冰箱之间拉开差距的重要因素。那豪尔冰箱的保鲜技术主要是以主氧干湿分储和全空间保鲜为主，其中主氧干湿分储就是针对不同的食材匹配不同的存放条件，这里一个干区和一个湿区，主要是针对冷藏时的食材进行保鲜。而全空间保鲜就是冷藏时采用主氧干湿分储，冷冻时采用智能恒温技术，这样冷藏时和冷冻时都有了保鲜技术，那么食材的保鲜也会更全面。第二的话就是除菌净味技术。那大家都知道豪尔冰箱主要还是以单循环为主，所以它的控温就不会那么稳定，冷藏室和冷冻室之间还可能出现串位的情况，所以很多单循环的冰箱都会配置除菌净味装置。那豪尔冰箱的除菌净味技术其实还是比较多的，那我个人的建议是全空间保鲜大于 TABT 约等于黑金净化约等于植萃净味大于 DAO 净味。第三的话就是超薄零嵌。那刚装修的家庭都知道，想要冰箱两侧不留缝隙，至少要满足底部前置散热和变轨铰连2项条件，但是超薄零嵌冰箱的水平参差不齐。在2022年，豪尔作为业内首家，最先推出了零距离自由嵌入式冰箱，实现左右两侧0厘米无缝嵌入，不留死角，并引发了行业持续跟进，并在22年牵头发布了自由嵌入式电冰箱标准。所以如果要买超薄零嵌的冰箱，豪尔的就非常具有参考意义。那接下来的话就是产品推荐，我按照价格从低到高的顺序依次做个讲解。首先是3K 以下价位，坦白的说，在这个价位配置非常基础，毫无例外的都是单循环，要么选择大容量，要么选择除菌净味，或者是选择带有变温空间，总之只能多选一。那我个人觉得在这个价位，豪尔的性价比其实并不是很高，我只推荐2款。第一款的话就是336法式多门336升容量，冷藏室还带有真品0度母婴3档调温，性价比没得说，关键是尺寸也很小，非常适合小户型的家庭选择。第二款的话是532对开门大容量532升容量，金控多路送风7公斤大冷动力，总体上比较中规中矩，喜欢大容量的可以入这款。那接下来就是3到4K 价位，那这个价位主要还是以实用性为主，虽然还是以单循环为主，但是配置了主氧干湿分储的保鲜技术，有的也带了宽幅变温，也都配置了除菌净味技术。其中3K 价位主要是以基础的 TABT 和植萃净味为主，那4K 以上的部分型号已经配置了 EPP 全空间超净系统。型号的话我推荐4款，第一款的话就是470，这款冰箱是实质对开门470升容量，在保鲜方面，冷冻室配置了主氧干湿分储的保鲜技术，冷冻室还配置了负20度到5度的宽幅变温区。那在除菌净味方面是配置了植萃净味，还可以接入网络实现手机互联。在这个价位，这款的性能非常突出。第二款的话就是535，那这款的配置和上一款几乎一致，都是实质对开门结构，都是干湿分储加上植萃净味，都带有手机互联。不过这款的干湿分储的干区是支持3档调温的，上一款就没有。然后就是这一款的冷冻区没有宽幅变温区，总体上容量要比上一款大了不少，达到了535升。想要容量大一些的就可以选择这款。那第3款的话就是545，这款同样是实质对开门结构，545升容量，保鲜方面是主要干湿分储，干区带有3档调温，除菌方面是带有 TABT 抗菌净味。那在配置上和上一款总体相差不大，但是这款的厚度只有648，但比上一款的714要薄了不少，所以对冰箱厚度有要求的可以考虑这款。第4款的话就是510，这款是法式多门结构，510升容量。那在保鲜方面配置了主氧干湿分储，并且干区也带有3档变温。那在除菌净味方面则是配置了更好的 EPP 全空间超净系统，并且法式多门的结构也会更好用，同样也支持手机互联，机身的厚度也只有636，可以说在各方面都